来，买大陆的免治马桶，可以洗屁屁的，洗屁屁功能不能用了，要用微信问师傅教学，检查里面发霉不？还好，没有什么挡住啊。这个线没有什么挡住的感觉啊，没有什么坏掉啊，没有觉得哪里有问题啊。这个微信师傅沟通啊，上电测试一下。导片会动啊，看不出水，压住，过来，出水，就是不跑出来啊，有咯，要跑不跑？无啊，无出来。女用的，无出来，风干了，风干了。冲水是很强劲，很满意。风干有。干净了，冲水了，又出来了哦！出来，正常啊，哦耶！